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一转眼就到了白露的节气，俗话说白露秋分夜，一夜冷一夜，露从今夜白，夜从此热凉。白热是天气转凉的象征，也代表接下来就真的入秋了。当然，秋燥也越发明显。咱们都知道，秋燥会伤及我们的肺部。白露之后，想要保护好它，该吃一些什么呢？《黄帝内经》说：“肺欲收，及时酸之收之，用酸补之，辛泻之。”秋天要酸甘化阴，吃酸味和甘味食物来收敛酸甜口渴的石榴，正是这个季节的养生黄金果。精选不时顺时而食的婆婆，早上去菜市场买菜，就顺带拎回家一大袋石榴。她说，食物在应节气成熟的时候，是它最佳的食用时机。石榴好吃，而且从它的果皮到果肉，全身都是宝贝。而且很多人吃这个石榴的时候，只吃它的果肉，殊不知这个水果不只是果肉是宝藏，它的皮更加有作用。今天就用石榴搭配这几物，堪称天然血管的克星，润肺保护血管。一起随着视频看看具体做法吧。首先准备一个石榴，然后把这个果皮和果肉分离出来。石榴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改善消化。石榴富含膳食纤维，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改善消化功能。对于便秘或者消化不良的人群，适量食用石榴可以缓解症状。第二，抗氧化。石榴中的抗氧化物质有助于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自由基是人体氧化过程中的副产物，会对细胞结构和功能造成损害。经常食用石榴可以减缓自由基对身体的损害，预防多种慢性疾病。第三，增强免疫力。石榴富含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比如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、钾、钙等。这些营养物质对人体免疫系统具有重要的作用。适量食用石榴可以促进免疫细胞的活性和健康，增强免疫力，帮助身体抵抗疾病。第四，美容养颜。石榴中的维生素 C 具有美白肌肤、淡化皱纹的作用，同时还含有一些抗氧化物质，有助于保持皮肤弹性，延缓衰老。第五，降低血压。石榴中的钾具有降低血压的作用，适量食用石榴可以保持电解质平衡，预防高血压。总体来说，石榴不仅美味口渴，而且具有丰富的营养价值和多种。石榴把这个果肉分下来，我们只需要这个石榴的皮，洗干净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一个苹果。苹果作为日常生活中常见的水果，它的营养价值丰富，比如碳水化合物、蛋白质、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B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E 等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增强免疫力。苹果富含大量的维生素 C 和矿物质等营养成分，这些元素具有强大的抗氧化作用，能够增强我们的身体免疫力，增强抵抗力，从而减少疾病的发生。坚持适量的食用苹果，能够起到预防感冒、流感等常见疾病的发生率。第二，降低胆固醇。苹果含有丰富的果胶和膳食纤维等营养元素，这些成分能够帮助降低胆固醇，预防心血管疾病。每天吃一个苹果，能够帮助血液中的胆固醇含量降低，预防动脉硬化、冠心病等心血管疾病的发生风险。第三，促进肠道健康。苹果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等营养物质，这些成分能够帮助我们的肠道蠕动，预防便秘的发生。同时，苹果中的果胶还能够吸附肠道内的有害物质，帮助排出体外，促进肠道健康。第四，美容养颜。
苹果中含有丰富的矿物质，这些成分能够补充我们的身体能量，同时苹果的营养成分和清新香味有助于舒缓神经，调节情绪。每天吃一个苹果有助于缓解压力，保持良好的心情状态。苹果洗干净，把它切成片，切好的苹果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块生姜，生姜是一种很常见的食材，也是一种中药材。生姜中含有一种物质叫做姜辣素，有研究表明这种物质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保护血管，能够辅助预防血管堵塞的问题。在我们生活中，我们习惯将生姜放在配菜的位置，从没有想过生姜该怎么搭配。其实生姜作为一种药食同源的食材，和很多养生食材都是可以搭配在一起，功效翻倍。特别是生姜搭配苹果，经常吃的话，可以疏通血管的作用更强，而且还可以改善血液循环。生姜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有助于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生姜洗干净，把它切成生姜丝，切好的生姜丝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个红枣。红枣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补血养颜。红枣富含铁和维生素 C 等营养物质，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提高血红蛋白水平，对于贫血和气色暗淡的人有益。同时，红枣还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能够延缓皮肤老化，保持皮肤的健康和光滑。第二，调理情绪。红枣具有养心安神的功效，能够缓解焦虑、疲劳和情绪波动，改善睡眠质量，对于情绪不稳定、失眠或者焦虑的人有益。第三，补益脾胃。红枣具有温和的性质，能够健脾和胃，增加食欲，缓解胃部不适，对于脾胃虚弱、消化不良的人群有益。四，健脑益智。红枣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B 群和葡萄糖等物质，对提高脑力、增强记忆力和集中力都有帮助。红枣去掉这个枣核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这几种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煮好之后，把它倒出来杯子里，稍微晾凉就可以直接饮用。这几种食材加在一起，可以减缓细胞老化，还可以保护心血管健康，可以保护肺部的健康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